你不冷吗？好像在这儿坐了一会儿，是有点冷啊。你还是先回去吧。你不饿吗？ 说你一直那么坐着也不是个事儿，对吧？天呢，快黑了，你也要吃饭呢。你在等人接你吗？这一个人傻等你也无聊，对不对？我可以陪你说话、啊。你是不是觉得你自己这样还挺酷的？ 苦，真苦。吴烟，你们，嗯，这是我男朋友，我们在约会呢。苏老师，苏大神，您老行行好就陪我演了这出戏了吧？啊，谢谢。 有人唱戏了，嗯。三小姐，请你自重。 这脑子饿糊涂了，这人、嗯。苏念卿苏念卿苏念卿，你站着！我让你站住，你听不到啊？哎，我我让你、啊。啊 请你放开手，我不。你要让我放开也可以，你跟我回去，把话跟他说清楚。我刚才说的不是实话吗？嗯你俩是卡上打折的，是吗？你怎么是这种人啊？大家都看看去，哪种人？你看呢？是啊，什么人都有。你怎么能是这种人呢？ 你说，我为了你跟家里面人闹翻了，跟你来到厦门。你说过会好好对我的，还说会做个好爸爸。你怎么说走就走，要去和那个女人约会啊？这孩子怎么这么可怜？啊。我到现在连饭都还没有吃，孩子跟我都还饿着呢。你说你怎么那么忍心要出去拈花惹草？这老婆孩子都有了，还出去约会啊？生气吗？你不是从小就只和我好的吗？ 为什么现在却和别的女人在一起？你说要是别人我也就忍了，可他偏偏就是我最好的朋友。你们怎么能这样欺骗我？年纪轻轻的，真看不出。男人长成这样，花心都哪去了？禽兽！禽兽！禽兽！哎呀，太过分了！三五爷，禽兽！你先起来。我不。 你想怎么样都行，先起来吧。我饿了，我要吃 KFC。你、嗯、穿着，行，哎，咱不看了，走走,走。我不冷。我想你睡那也得穿着。还是你想看我接着哭？ 看你一直拿在手上，我还以为这衣服有多丑呢。这穿上不是还挺好看的吗？走。